粉碎。我是一只鸡，可以喊我粉碎鸡。我的任务是粉碎一切谣言。看看今天的谣言是什么？名贵药材疗效好，多吃身体棒棒哒。名贵药材的药价高低取决于市场资源的稀缺，身体是否好坏取决于营养是否充足。名贵药材和营养成分没有直接的关联，这是一个谣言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湖北卫视饮食养生会，我是苏琴。经常便秘认准香丹青，本节目由香丹青独家冠名播出。本节目由顶级合作伙伴，不止稻米营养，还有花生浓香的金龙鱼稻谷先生赞助播出。大家好，我是胖胖。湖北卫视联合划算最划算的聚划算，共同推出划算爆款好货。打开手机淘宝搜索湖北卫视或者5个9，进入湖北卫视划算俱乐部，想去划算100亿补贴，全网低价天天有，等你来哦。当然，在收看节目的同时呢，也欢迎大家关注饮食养生会的官方微博、微信、抖音、知乎，就有更多的养生干货分享给你了。那今天我们请到的专家呢，是来自中华中医药学会肺系病分会副主委、北京中医药大学东方医院王琦教授，欢迎王教授。那王教授今天一来，肯定又要跟我们聊聊关于肺的话题了，是吗？那我们就想从这个文学著作里边，咱们四大名著都知道，就是四大名著的之首《红楼梦》啊，《红楼梦》里面有个家喻户晓的人物林黛玉。我想知道这个抒情主持人，你对林黛玉这个人的评价是什么样一个评价，或者是什么一个印象吧？这个说实话，那个王教授，其实我有一个专业是研究《红楼梦》的，我出过3本红学类的书。哎呦，问到专家了哈！其实这个《红楼梦》当中的这个林黛玉啊，我们的这个原著和电视剧对她的这个解读是完全不一样的。她是一个体弱多病的人，但是我们在电视剧当中把她刻画成了一个有肺病的一个患者，就是她一直在咳嗽，然后一直到最后期的时候还咳血。在我看来，我倒是觉得林黛玉好像特别爱哭，多愁善感，她的情绪特别的悲。曹雪芹在医学上面的造诣也是非常高的，他对这个中国祖国医学里面，那么对于人体的疾病的发生，怎么样加重它，以及了这个怎么样那个可以适当的一些治疗，他那个著作里面有很多医案体现。其中这个关于林黛玉这个情绪的问题和她肺病的问题，实际上一直是在这个反映在她的著作的这个从她的一出场，一直到最后的结束这个过程中间。所以今天呢，我们当然《红楼梦》林黛玉只是一个引子，我们今天要聊的话题呢，还是跟肺部的这个保健是有关系的。那今天关于这个中医如何养护我们的肺呢，这个话题我们也总结了几个问题，要来请教一下我们王教授。我们先来看大家关心的第一个问题是什么？经常咳嗽就是肺不好了。因为我刚才提到了说，在红学界确实有一部分的人认为说这个林黛玉就是肺不好，因为她有过这个咳嗽的描写。是不是王教授，一个人只要咳嗽了，就说明他这个肺是不好的？如果从我们这个普通的这个咱们简单的来理解呢，那么肺相当于汽车的一个换气系统，
也就是说，我们通过肺，不但把我们人体所需要的氧气给及时的输送进来，所以肺呢，对我们人体的正常的生理活动、生理质量都有很重要的作用。那么刚才主持人问的问题是，如果咳嗽了，是不是肺不好？那么我们再就从咳嗽说起来。咳嗽我们曾经说过，咳嗽是人体对肺脏的一个正常的保护，对吧？我气管受到刺激，我可以出现咳嗽。咳嗽的目的是什么？把异物排出来。那么反过来说，如果我反复出现咳嗽，那就是我气管的黏膜受到的刺激。如果排出人为的刺激，那就是病理上面的，那我们就是出现感染了。或者是呢，我是被空气中的灰尘、烟雾、化学物给刺激了，所以呢，这个咳嗽应该说就提示我们肺有毛病了。那王老师，除了咳嗽以外，还会有其他的症状吗？肺不好了，从我们医学的概念上面有两个层次。那么一个方面呢，是说我们通常说的肺虚，对吧？肺虚啊，那么肺虚呢，它除了出现咳嗽以外，咳嗽、咳痰这些情况以外，那么还可以出现呼吸系统的其他症状，比如说气喘，我运动受到限制，我活动以后呢感觉到乏力，平时容易出现感冒，这些咱们说的肺气不足的症状，如果要是出现肺部疾病的症状，就是让我们肺更加不好了，我们肺得了病了，比如说我们前面说的慢阻肺，我们有慢性气管炎，我有肺结核，那么呢，这时候呢，它可以出现伴有其他方面的症状，所以咳嗽呢是常见的症状，同时我们还要看看它兼杂哪一些症状，来判断这个咳嗽它的性质是什么样的。我还想问呢，除了咳嗽以外，比如说在武汉吧，天气就特别的热，有时候我就有感觉，一热了之后就觉得呼吸困难。那有时候这种呼吸的顺畅程度，是不是也是来判断肺部健康与否的一个标准呢？那么我们祖国医学认为呢，肺呢，它除了呼吸方面的话，它还有一些其他方面的一个，比如说呢，它可以通过呼吸对全身的我们中医所说的气血进行一种调节，它可以帮助我们全身来调节我们的气血，保护我们的脏腑，清除我们人体的一些异物。这我说的是比较通俗的这个话了。那么这种强弱表现出来，那就是我们这个体质的一些强，我们运动耐力的一些表现。我们现在对这个肺的呼吸的功能上面，所以它有没有病变，我们有这么一个判断的标准，可以供大家参考。那么呢，我们有一个0度，0级，那就是它不影响它的任何的生活上的，就是他正常的走路、正常的活动，那么不影响。这种人我们认为是0级，是健康的。如果你正常的走路，正常的，比如说我们爬个楼梯，那么出现一些呼吸上面的困难，那么我们认为呢，这个是1级。如果呢，我平着走都出现呼吸困难，那么这就2级。如果这种平着走都走不了100米，我就要下来休息休息，那就是这个这是3级。那么最严重的是什么呢？那就是我连正常的穿衣、起床、正常的活动都感觉到气喘，这是最严重的一种，也就是说明这个人他的肺功能已经相当的不好，肺气已经相当不好了。那刚才王教授的这个分享呢，是告诉我们，如果你出现了哪些症状的话，就要引起重视了。好的，我们接着往下看。
养肺和季节有什么关系？哎，其实我觉得啊，因为这个春天是万物生长、万物生发的季节，所以我觉得春天应该是养肺的好季节。那夏天呢？不是好多病都是冬病夏治吗？所以夏天是一个比较好的调理时间。那我跟胖胖谁说的对啊，王教授？中医啊，它对这个它讲究的三阴合一。三阴合一是什么三阴呢？就是一个是地理因素，第二个呢就是时间因素，也就是刚才你们所说的季节。那么当然了，还有本身的我们人的因素啊，这就是所谓的三阴。刚才我们主持人说了，肺外和皮毛，这个皮毛有个什么概念？就是我们皮毛特别怕干燥的环境，对吧？如果干燥的话，我们的皮肤出现一些老化，皱褶这些的东西，是吧？我们大家都有这个生活上。其实我们肺也是这样的，我们肺也是喜欢一些湿润的环境，那么比较怕干燥的环境。那么四季里面，主令节气里面，我们都知道秋季是什么？干燥，天高气爽，这是它的优点。但是反过来说呢，秋天呢是比较干燥的，所以秋天对肺的影响是最大的。我们都说错了，燥易伤肺，对吧？就燥邪容易伤肺，所以呢又反过来说秋易养肺。那所以说这个咱们的肺除了怕干燥以外，我在想应该是情绪有关系。一来就讲了，因为我小时候我也挺淘气的，我妈经常说一句话说，你把我肺都要气炸了，你要气死我吗？而且很多朋友就是你看特别难过的时候，他就会觉得，哎呀，我这肺都让我哭得疼了。所以应该这个情绪不好的时候挺伤肺的哈。这个情绪呢，这个我们这个中医里面把它归为七情，七情就是喜怒哀乐悲恐惊，这么7个情志。那么在这个情志里面呢，那么这悲、忧，都是比较对肺影响，比较大的。这个里面又回到我们原来的话题上面，就是林黛玉。林黛玉这个人呢，这个就是一个多愁善感之人，他除了他的这个生活上的不幸以外，他这个性格上面，他是这个人性格上也比较多愁善感。那么这种性格呢，实际上对他的肺，影响是最大的。所以保护我们的肺啊，得顺应这个季节的规律，在不同的季节，我们要不同的养护。当然，也要提醒我们正在收看节目的所有的朋友啊，湖北卫视联合划算最划算的聚划算共同推出超划算爆款好货。打开手机淘宝搜索湖北卫视或者是5个9，进入湖北卫视划算俱乐部，享聚划算100亿补贴，全网低价，天天有，等你来哦。好的，我们接着来看大家关心的下一个问题是什么？养肺有秘籍，饮食有禁忌。哇，终于聊到我们最关心的吃的话题了。那王教授跟我们说一下，吃点什么能养肺呢？我先说，秦姐啊，我先说，就是我还是有一些中医常识的，就说是那些什么白色的东西都比较入肺，也就是比较养肺。而且小时候呢，一咳嗽，妈妈就会炖那个梨子冰糖水给你喝，好像喝了吃了就会好一点点。对于肺，咱们说的养肺，那么实际上这个我觉得可以在饮食上面可以分成这么2类。第一类呢，就是说我们可以用一些养阴的、生津的、补肺的，那么一些我们正常吃的东西，但它就有一些补肺的作用。我们最典型的就是刚才这个主持人提的雪梨，雪梨呢本身从我们中医药性上面来说，有养阴润肺、生津止渴的作用。对肺是非常好的，如果我们要是说肺气不好，我们平时也经常容易咳嗽的，我们可以建议大家多吃一点梨，
那么刚才您也提到的这个方子是一个非常著名的方子，就是我们说的，你除了雪梨和冰糖以外，这都是肺有好处的东西以外，还可以加上一些川贝，这就是一个传统最好的、最有名的方川贝炖梨。第二类呢，就是蔬菜类、饮食类的一些，包括我们说的，百合、西芹、山药，啊，那么对肺呢都有保护的。另外，我们也可以有选择一些，我们一些中药的一些虽然是药材，但是呢，可以作为一些辅助的，咱们平常说的药膳，比如说我们黄芪。可以和这个老母鸡汤在一起炖。那有什么食物是我们不能吃的呢？我们肺呢，是容易出现一些咳嗽这些情况，所以我们辛辣的、刺激性的食物，我们对肺来说，如果有这一类的疾病，就不要吃。那么呢，第二个呢，就是说肺呢也容易出现痰呀什么这些东西，所以我们油腻的食品，如果我出现痰多的情况下面。我不能，或者说不适合这么吃。所以你看，在我们日常生活的这个饮食当中啊，其实如果真的是肺部有一些隐患的话，这个饮食真得注意。不是说所有的大补的、有营养的都得适合咱们，可能有的时候针对自己适合的这个病症，对症吃对食物，我觉得这才是最重要的哈。好的，我们接着往下看。养肺秘籍。运动应该怎么做？哎呀，现在我们经常到公园里啊，看到一些大爷大妈，哎呀，要么就是拍肚子嘛，要么就是拍身体的各个器官嘛。我就不知道这些运动对我们的肺部的这个健康保健是有作用的吗？严格说下来，这些做法呢，我个人觉得没什么科学依据。往往在介绍这种方法的时候，寻求的理论说是根据中医的经络呀、穴位呀，实际上这些事情呢，我说如果要是根据这些原理的话，首先来说应该要大夫，来专业做，但是呢，虽然他的做法或者说不一定有科学道理，但是对于肺来说，养肺来说，那么适当的运动，合适的运动。尤其是合适的户外运动，对肺肯定是有益无害的。但是我想说哈，其实我们国家有一些传统的运动项目就是比较好的，比如说太极拳，我觉得它又比较缓，我也曾经练过，而且它有一定的力度，应该是可以起到一定锻炼的作用的。太极拳是非常提倡的对我们人体身体健康有益的。那么一种，对吧？另外呢，在肺的这个保养上呢，八段锦可能是一个比太极拳，更为针对性更强的一个方案了吧？所以是不是我们就是坚持一个原则，就是增大这个肺活量的这种运动是好的？主持人提的这个问题，我觉得应该分成两种对象，对吧？一个，假如说我是正常人，我是一个壮年人，或者是我是一个青年人。那么我的运动的目的是增大肺活量。那么呢，对于老年人来说，我的就是是个保肺、养肺，不让它进行衰老，目的也不一样。那我们选择的运动的形式也不一样。那我还有一个问题啊，就是进行运动是什么时候比较好呢？因为我们看很多大爷大妈、很多老年人就是喜欢一大早出去运动，他们觉得早上运动是最好的。这个应该说观点不太一样，各持一方面的道理。那么提倡早起运动的，他们是说早上的空气比较清洁，那么这也是一个理由，但是呢，也有人提出来了，如果过早的起来运动了，那个人体的基础代谢力，尤其老年人身体比较弱，基础代谢力比较低他没有进入最佳的状态。所以呢，不一定是一个很好的锻炼的时机，我觉得呢，我个人觉得，是你自己感觉，实际上我们人体的感觉是一个很精准的判决的一个标准。如果你觉得自己很舒服，实际上你的方法可能就是最恰当的。所以其实有的时候我们
在尊重科学的前提下，还是要尊重自己内心的一些感受和感觉，因为我觉得其实最了解自己的还是自己哈。好的，今天非常感谢王教授的分享。Hello， 大家好，谷物油更健康，欢迎来到金龙鱼稻谷先生健康厨房，我是谢天静。今天咱们来吃什么呢？看我这面前的食材啊，这里有山药块，这里有鸡块，还有花椒。咱们要做的是一道山药炖鸡。这个鸡块呢，咱们已经提前斩成这样的小块了，但是咱们还是要给它，稍微再炒制一下。山药呢，滚刀块就好啊。准备花椒和葱姜蒜，这样的话呢，准备工作就全部做完了。咱们直奔主题。好，开火。在锅中入油，倒入金龙鱼稻谷先生调和油，让家常菜变得不简单。油烧5成热，锅中下入葱姜蒜炝锅，然后再下入花椒，花椒炒一下啊，跟这个直接煮的这个味道是很不一样的。这花椒的香气一定要在热油里面释放。好，花椒可千万别炒黑了啊，直接下入鸡块。这个花椒的香气起来了，快速的快火翻炒，要把鸡块炒到两面金黄啊。这样大火炒可以让这个鸡肉的鸡汁啊香气都锁在里面，咱们炒到它完全两面金黄，这个时候呢，再下入山药。这个山药的养生功效啊，应该是家喻户晓。《本草纲目》里面说呢，这个山药补中补虚啊，益气力，健脾胃啊，益肾气，所以对山药的评价是非常高的。而且呢，您还不知道这个山药其实也是滋阴润肺的啊。这些呢，都得益于它里面的这些粘液啊，这些粘液是非常好的。好，那我们来调个味儿。放入1勺糖提鲜，放入1勺盐啊，因为汤菜我不是很喜欢吃很多酱油，所以说呢就烹一点料酒啊，可以根据个人口味稍稍烹入一点生抽。多了之后这个汤色不好看啊，少来一点。好，这个时候咱们在锅中加入开水。好，那么我们盖盖让它焖煮个15分钟左右啊，这个菜。好，我们耐心等待。好，那这会儿呢，我们这个汤应该已经差不多了，咱们来看一下。哇，香气扑鼻而来啊！好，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把它关火，出锅盛盘。山药炖鸡啊，既可以吃肉，又可以喝汤啊。吃这个山药呢，也有鸡肉的香气，非常鲜美。最后的最后，不要忘记来上一点葱花，喝的时候既提香，然后呢，也是一个很美妙的装饰。这样的话，咱们这道山药炖鸡就做好了。怎么样，是不是非常简单？你也试一试吧。今天的节目就到这儿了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同时呢，也欢迎大家关注饮食养生会的官方微博、微信、抖音、知乎，就有更多的养生干货分享给你了。那今天的节目就是这样，我们明天再见。